台美关系任务圆满，行政院透早9点召开记者会，来看行政院长邓英泰详细的说明。大家讨论之后，认为如何要让美方政府最能重视，也能理解我们很深入的准备、周延的一个方案。萧美琴副总统就提出了一个 Golden Plan 的黄金计划，也就是我们希望由产业自主投资是一部分。由政府运用信用保证，由台湾的金融机构来协助国内的产业，我们进行信用保证，这是另外一部分。这衍生现在的2500亿加2500亿是分开的，所以任何的媒体跟国内的评论员或是政治工作者，不要再把它写成5000亿。这是绝对的错误，也会让我们后续的谈判发生一些不必要的困扰。